刘培元的强势宝典啊，大陆法系、英美法系的审判权的差别啊，因为大陆法系、英美法系啊，当然它的不同点方方面面啊，这个讲不完了、啊。但我也不是专业的，我也不是律师啊，我也不是法律系，我也没能力去讲。我们只是讲一个点啊，用常识的观点啊，就是审判权啦、啊，就是由谁来判决啦、啊？到底由法官啦、啊，还是由陪审团啦、啊？这个意思，我们只讲啊，只讲这个点。啊，其他的我们就不去讲，那你就这是下集，你就从上集开始看啊。上集我们就是讲那个陪审团啊，方方面面的啊。那我们继续看，那这个英美啊，英国、美国啊，就是以前那个英国啊，日不落帝国啊，啊，大英帝国，像这大英国协啊，它相关的啊，像主要当美国最强啊，就是以美国为主。那大陆法系呢，就不是英美就大陆啦。啊，大陆不是中国大陆啊，是欧洲大陆啊，啊，台湾标准，台湾、中国啊，都是大陆法系，还有是个什么英国、法国啊，啊，前我们在上期有讲过，这大陆法系啊，啊，我们上次讲过大陆法系啊，使用国家德国啊，德国啊、法国、日本啊、中国大陆、台湾。我们就叫欧陆法系好了，不然大陆会讲成这个，大家会讲成这个中国大陆啊，欧陆法系啊，讲罗马是太远，欧陆法系好了啊，欧陆法系，欧洲大陆啊，欧洲大陆，或者叫欧洲大陆法系啊，欧陆法系，像是以台湾啦、啊、中国大陆就这样啊，像以台湾来讲，它分独任制跟合议制，什么意思啊？独任制合议制，有时候你去打官司啊，开庭啊。啊，但有时候你可以请律师啊，有时候没钱请律师，当然法律案件很复杂，有时候也相对的比较简单嘛，啊，比如说人家告你个这个几十万啊，啊，这个几万块啊，这个很小的案子啊，一般叫简易案件，有时候这有简易庭啊，台湾有简易庭啊，但有时候啊，有时候就到简易庭就解决了啊，但是有时候还是到法院啊，法院有简易法庭啊。所以那个简易庭有好几种啊，有时候就是没有法官啊，就是简易法院，他有判，他有这个司法啊，司法的这个地位啊，但是就是协调了，我们就叫那个协调啊，协调法庭，就是不要搞到啊，不要搞到，就是那边就是啊，有一些那个协调员呐 啊，协调员就是哎，没有法官，就是先协调一下啊，但他法律的效率啊，就是是不是啊，跟双方两造啊，你们是不是协议一下啊？比如说你告他要赔多少钱啊？啊，比如他要你20万啊，那对方只肯出啊10万啊，最后15万成交啊，这种就不要弄到法官。那如果真的要开庭呢，到法院啊，法院有简易庭啊，就是简易的案件。有一般案件啊，所以一般简易案件就金额不大啊，案情并不是很麻烦的，就一个法官独任就可以，这是由法庭决定。那一般的稍微有点复杂性的啊，就有三位法官组合一庭啊，那一个法官的没问题嘛，他一个人独大嘛啊。那我们就说，如果三个法官你一上去，有三个法官坐在这边啊，不是一个啊，所以你一到上面呢，你看到什么人呢？啊，一个法官。或者三个法官，可是旁边一看不止啊，不是三个，还有左边法官下面啊，不管法官一个两个啊，不一个三个，他下面啊不一定啊，有时候坐左边右边啊，有时候比如说我们看过去啊，左边啊就是法官看见他右边有一个什么打电脑啊，就是书记干嘛？他是记录啊，书记有记录啊，所以现在那个到法庭有。尤其是比较简易庭啊，那马上开完这个讲完话以后，他就把那个书记啊打出来，所以书记打这样很快，打出来就给原告、被告去看，是不是你也问完嘛？那个法官先问话，问完以后啊，书记打好啊，比如说两个讲完以后，过个几分钟啊，因为这个打出来以后，法官也要看一看啊，他自己书记官看看，哎，看看没什么错字啊，改一改啊。哎，你们刚才是不是这样讲？给两边看啊，看一看啊，啊，签个名啊，说哦，对，我是这样讲啊，就那个书记官要记录啊所以书记官是很讨厌了、啊，不是书记官讨厌了、啊，书记官有时候会觉得麻烦。为什么？哎，每个表达能力不一样，有的一讲话哎差不多，废话不多啊，有的废话很多，没有重点的、啊，所以书记官很怕那个碰到重点啊，叫这个
就要这个要这些过滤啊。所以这个有一次我出庭啊，小 case 啊，小事情啊，哎，结果后来讲完了以后啊，这个休息一下，我就上个厕所，哎，就那书记官，一个男的也跑出来一起上厕所，哎，我跟来谁也不认识谁嘛，他说刘先生啊，因为他这个我有讲话，他知道我名字，哇，这个我、这个你帮了我忙啊，我说为什么？因为我讲话比较少废话，讲重点。他说哇，你讲话，我大概听你讲话就大概照着念差不多，又没什么废话。结果另外一个我告他的呢啊，这金额不大了，就是骚扰一下啊，就是家庭纠纷了 啊。另外一个就没重点，哇，那另外一个女士啊，很没重点啊，所以他喜欢那个讲话很清楚的人啊，来碰到那种讲话这个很糟糕，这个没有重点，他就啊他要过滤，很讨厌。然后坐他对面的呢啊，就我们看过去，通常右边叫传译，就翻译了。说这有什么翻译啊？这台湾有什么翻译？那台湾他可能讲台语啊。啊，因为现在大部分都讲国语啊，讲国语比较多啊，但民间中南部讲台语啊，可是法庭上是讲国语啊。可是你说原告或被告啊，如果他没有请律师的话，他不会讲国语啊，或者他是老人家，通常老人家比较多啊，啊，或者是他是外劳啊，他也不会讲国语，不会讲台语，还有因为台湾有这个啊外省的啊，有本省，外省讲国语嘛。啊，本省讲台语比较多，但当然像国语都会讲了，啊，还有客家人啊，客家人就是国语台语都会了，但是有时候老人家了就不太会讲，还有原住民啊，四大族群，那像还有新移民啊，新移民那大陆人，大陆过来的中国大陆过来当然都会讲国语，那还有外劳呢，讲这个马来西亚话，讲印尼话啊，这要找翻译啊，所以就你看上去啊，法官一个或三个。然后他坐在下面啊，我们看过去左边可能是啊，但每个法庭不一样，左边可能是一个书记官啊，右边可能是一个翻译啊，但是通常翻译常常很凉啊，没事，因为都讲国语的话就没事啊，啊，只有碰到这个啊，这个不会讲国语的材料或者外国人啊，讲英文的啊，所以其他就有三个法官组成合议庭啊，一个人就是一个法官嘛，三个叫合议庭。啊，但最高法院啊，高等法院也是三个了啊，最高法院五个啊，法官合议啊比较多啊。那当最高法院一般比较碰不到的，一般就是二审或三审了、啊，一般简单一点就是，要么就简易庭了、啊。要碰到三审就比较难，就金额比较大，金额大一点，求偿官司大一点，或者案情比较严重一点才到。一般就是啊，地方法院啊，高等法院就差不多了，二审就定了啊，三审定验的就要看情节重一点。好，那个我们就说一般那个三个法官合议庭啊，那三个法官怎么分呢、啊、就是法院，不管地方法院高等法院，他先选一个比较资深的法官啊，啊，资深法官啊，当这个审判长，就啊庭长啊，审判长。可审判长呢，哎，是不是由他为主呢？又不是，他最资深嘛，啊，主导啊，这个法院就放心了，交给这个资深了 啊，这个张法官，你已经有30年的资历了，你当审判长。那审判长指定一个法官呢，指定他的等于是他的部下了，比较资浅一点了，但是很专业的受命法官啊，他才是主审啊。然后另外再指派啊第三个法官叫陪席，要三个人嘛啊，三个人就是三票对零票。两票对一票啊，就是三个人基数嘛啊，基数啊，就三个啊，所以一个是最资深的叫审判长，他自己指定一个法官叫受命法官啊，另外指派一个叫陪席法官或叫陪审法官。那、啊、关键人物是受命法官啊，就等于是案件承办人了、啊，承办人就是要最了解嘛啊，因为这个最资深嘛，最资深的老师傅嘛。老师傅在旁边看徒弟嘛，啊，你有没有错嘛？指导一下啊，那徒弟就是受命法官，这是一个一种这个轻松的讲法了啊。承办人，所以那个准备啊，法庭呢开庭啊，准备啊，调查程由他包办，所以我们有时候去法院开庭啊，第一个就是。第一个就是那个程序庭啊，啊，这个根本什么都没有啊，所以这个开法到法院啊，搞很多次。你说第一次啊，是不是一次搞定？不是啊，第一次先，哎，这个案件原告是不是你，被告是不是你啊？这个在外面的时候啊，
有人员先验你的那个身份证什么东西啊，但进去以后法官问是不是你啊，顺便刘培元是不是你啊，身份同名同姓怎么办，身份证字号不会重复啊，是不是你啊，是不是你，是不是什么案件啊，念一遍啊，整个搞清楚，好啊，程序庭结束啊，然后回去啊，准备再开一个啊，再开始开一个调查庭，第一庭就这样的、啊、验明正身就没事啊，那跑一趟，所以要开很多次，所以这个受命法官对案情最了解啊。那但是啊，这个整个审判完了以后啊，审判长跟陪席法官啊，就是跟这个啊，这个受命法官三个人啊，就他们要延迟辩论，反正就是说整个那个整个大家这个在法庭上讲话都讲完了啊，自己的意见什么都讲完了，讲完了以后啊。就是我们叫辩论终结啊，辩论结束以后要退庭啊，然后退庭之后要准备宣判了 啊宣判了，因为合议庭啊，法官他们自己在这房间里面啊，不公开的啊，就他们自己去评议一下啊，去讨论一下啊，讨论呢啊，当然就是由审判长当主席啊，有先有年资比较浅的先后表，这当然不一定了、啊、实际上而且几个在里面嘛，喝茶聊天看报啊，就是如果案件比较轻松啊，最后就过半数意见啊，所以这个是法官。那现在问题来了，陪审团比较好还是法官制比较好？我们先看优缺点了、啊、那陪审团呢、啊、有没有什么优点？他一定嘛，陪审团一定有优缺点嘛，法官制一定有优缺点嘛。陪审团制度呢，优点啊，就是避免司法专断及所谓的恐龙法官，而且不同观点可能比较重视啊。讲白话文好了，讲白话就是什么？法官被收买怎么办？尤其一个人的时候，啊，三个人就比较难一点了啊，三个人就比较难一点啊，因为他人数最多三个嘛，一到三个嘛，啊，人就是越少越容易被收买嘛啊，人越多越难被收买，这个。这陪审团一下给你搞个12个你怎么收买啊，对不对？那你就至少买6个人嘛，或者至少买5个买4个，不好收买，而且什那个陪审团有时候一住妈的规定你全部住饭店啊，不准出去啊，有时候行动电话啊，这也不能打，或者你要打的时候旁边有人监听等等的啊，每个州不一样，就人多不好收买。那法官呢啊，尤其一个人收买啊，那三个人的话啊，就是收买这个啊审判长或怎么样，就是容易有这种情况容易啊，但是这个现在比较少了啊，现在比较少啊，这个法官被收买比较少，以前呢、啊、以前多一点，那现在但是现在并不代表没有啊，但是收买司法官你不能直接找他，你找他你就完蛋了，你要找他什么人啊？你找他太太有时候也不太敢了 啊因为这个。直系亲属啊，或者是啊太太啊这些啊关系太近，你要找他什么呢？你要找法官的朋友啊，找法官的同学啊，找他亲近的，你不能直接找他儿子女儿爸爸妈妈这个太太啊，啊不能找这些太近了、啊，哎找他同学啊，找他朋友啊，透过间接的关系啊去弄比较间接一点啊，你不能直接去找人，找人什么死路一条啊，马上被他轰出来，说告你啊。那你说有的法官啊他没有被收买，那可是结果判决判得乱七八糟，所以台湾现在有些恐龙法官啊，什么叫恐龙法官？他没有被收买，可是他的判决啊跟这个一般老百姓的啊认知差距太大，那为什么叫恐龙法官呢？啊，就说因为他这个现在考试啊有司法官特考跟律师高考啊，律师就不管了啊，以前是律师难考，现在司法官难考。那司法官你考试一次啊，就像公务员你考过一次过了就当公务员了，就一次定终身啊，当是实力的展现了，可是有时候有运气嘛，所以有的人啊他法律念得不错，他考不上老是差个几分，因为是老是出的题目那就刚好他不熟，那有的人有就考运啊，啊他实力可能不是那么好，可是一考刚好我念过啊，这个我这个很熟啊，所以考试你不要，因为他考试不是，这是的身份题嘛。那你这个像古代八股嘛，出一个题目你要去考嘛。啊，有人刚好啊，所以有的时候这个出题老师啊很重要啊。比如说这一届司法官或者这些法律，因为他有考很多科了啊。比如说某一科你的老师，
那老师一定照顾学生，这我上过的科目啊，所以有些老师说，注意哦，以后考试的时候这一题可能出来哦，还真的出来了，啊，你就考上了，出题老师，出题的是你老师啊，就考上了啊，就那一科了啊，就高分过关，啊，那有的时候，所以有时候很黑了，就是有些老师是很糟糕，他一出题目啊，他一看答案。哎，这我学生写的过啊！一看这个答案，显然就不是我教的。哎呀，给你分数很低，这有时候黑呀 啊！当然比例也不是很高了，但有人就黑啊。这有些，所以有些女孩子啊，二十几岁啊，法律系毕业，哎，很有考运，或者她很会考试，她真的有实力考上，可她没有人生经验，因为这个，因为你法官去判案的时候，各种案件呐，一大堆啊。有的杀人放火，有的强奸呐，有的这个选择权呐，金融的很专业的，财税啊，税务很专业的啊，所以这个法官啊，他也要上课啊，啊，一段时间呢，就法院会找一些专家学者啊，说你说一般杀人放火啊，强盗啊，这些倒比较无所谓，啊，有时候涉及到金融啊，财税啊，啊，智慧财产权啊，专利啊，啊，这种一般就商业上的啊。商业上的啊，或者工程上面的啊，这很复杂，所以法院有时候会找一些专家啊，帮这个法官上课啊。那当然有时候那个法官呢，这个刚好我没上到课，我也不懂，他要去问嘛，要去问一些专家嘛啊。当然有时候这个律师嘛啊，双方律师也会讲嘛，但律师一定是找自己对自己有利的嘛啊，所以法官有时候会问一些专家学说，今天的律师怎么讲啊？都说我这个不太懂啊，问专家学，哎，你不要被那个律师糊弄了，所以他也要另外去问一些。所以有些可能法官怎么年纪轻轻的啊，他这个尤其女孩子啊，女孩子比较念书嘛，男的还有个到处，男孩子兴趣有时候广泛一点，女孩子这个不懂那个不懂啊，所以当不说每一个啊，所以他有时候他的人生经验不够。对他的判决，尤其是那个被告的啊，一下又跟你一哭二闹三上吊啊，或者说啊，我再也不敢啦，我怎么痛哭流涕啊，博取同情啊，很多东西啊，一下心软，就判他无罪啊，就跟人家说，都这个我被他打伤了，被他怎么样，怎么判无罪？我们一般讲，恐龙法官他人生经验可能比较不够啊，或者他比较心软，或者怎么样，或者是他这个受限于他这个李贤老师叫啊无罪推定原则。啊，证据不是很多的话，无罪推定原则啊，所以这种情况啊，可以避免这个法官被收买啊，被贿赂啊，或者是恐龙法官啊，尤其一个人为主的，而且不同的观点可能比较被重视，因为陪审团人很多嘛啊，都是比如12个人啊，大家都会多听一点。那陪审团制度当缺点呢，就不用讲了，就是啊，比较团员啊，不具法律啊专业，通常不具备嘛。啊，可能这个做生意啦，那个卖菜啦，啊，这个当一般的公务员啦，那开计程车司机啊，那个当保全啦，这个在一般公司行号里面上班啦，就是没有什么法律专业。因为他比较耗费人力物力花钱啦，因为我们前面讲过啊，这个比如说12个人啦，啊，大陪审团更超过了，啊，你每个人都给钱啦，啊，还要给他饭店住啊，啊，要花比较多的钱。你说这个没多少钱嘛，我们前面讲说一个人给50块美金也不多啊，啊，12个人乘以50块美金嘛，可是他案件很多啊，每一个都要给啊，这个也花不少钱啊。那法官制度优点当然一定是有法律专业嘛，这不用讲了啊。那缺啊，这个是我们这个缺点，有的时候当然现在比较少一点，所以那个像新加坡啊香港就是高薪养廉啊，其实他们是法官收入要高，这也是有道理。当然你要国家有这个钱了，啊，就是我给你高薪啊，有高薪的话就比较不受罪嘛。可是你要是受贿的话，哇判死你嘛，很重啊。就我的薪水都给你那么高啊，所以像一般法官薪水都要高一点啊，稍微高一点，甚至有就叫终身任期的保障啊。然后他有时候会个人喜好，这你不要说法官都是专业了，他有个人喜好啊，所以有时候那个这个专业人士这个很麻烦啊。啊，你去看2个医生、3个医生，结果看病讲的不太一样。那是怎么？有人说是你胃出问题啊，有人可能是肝出问题啊，说你心血管，那是怎么办？啊，讲的不一样啊，啊，有时候也会那个受贿啊，受贿像比较少，可是还是有人受贿嘛，就每个人都有一个行情嘛，你钱给的少了不敢，或者说你直接找他不要，哎，可是你透过他。
啊，同学啊，透过什么东西啊，然后金额很高，这人都会有这个盲点嘛，一看哇钱那么多啊，你又是间接的或怎么样啊，还是有啊，法官还是有啊，个人喜好也会有啊。然后恐龙法官当然更是有，太年轻了啊，所以他的优缺点是这些东西啊。当然这个以我来看啊，当然是陪审团制度比较好啊，因为总是这个人就这样子嘛，人越少越容易受到个人喜好啊，他是有专业法官的专业，但是容易受到个人喜好，恐龙法官或者收贿啊等等。那个陪审团就是人多嘛，虽然他不是那么懂法律啊，可是他基本上英文听得懂嘛，一般常识，因为主要是听那个双方的律师啊，所以他人多了，而且他们可以回去以后啊，你有的人可能听不太清楚，可是他们回房间以后他们会讨论嘛，啊，其中有几个比较懂，就说哦，你刚才没有听清楚，我再告诉你，就他们可以合议嘛，他们可以交流，那最主要人多啊，人多之后不好收买啊，然后那个当里面陪审团里面会意见领袖啊，就是他们就是人多啊。比较可以啊，相对的我们叫客观一点，客观一点，因为这个各种各行各业都有职业病啊，法官有时候职业病，所以有时候我们看到报章杂志啊，看到有些法官那太离谱了啊，是个人的操守也差了啊，也差了啊，判断的时候不管有没有收贿，有时候收贿当然就偏差了，有时候不收贿就是他久了以后他就是有一些啊个人的一些东西啊，比如说啊，这个人讲话很好听，很客气啊，他就对他印象好。这个客人不太会讲话，笨笨的，或者态度不好，我管你了吗？你就倒霉啊！这有些这些情况。那个，因为那个陪审团，他因为基本上大家都第一次嘛，尤其两年之内啊，因为你如果说你过去一两年啊当过啊陪审团，你可以申请就是回避啊，那这也合理，因为你过去一两年当过，所以大部分都是第一次当嘛，或者就算第二次也隔了很多年，就大家比较战战兢兢啊，兢兢业业啊，这个也不好被收买啊，大家就是很当一回事，然后很专心听啊，也没有什么职业病啊，所以是比较好啊。可是呢，当比较花钱呢、啊，那、啊、所以这个一般国家啊，一方面他习惯上就是法官啊，另外一方面就是说你整个弄起来要花很多钱了，一年下来，像以台湾来讲嘛，如果全部改这个陪审团的话，那要多花多少钱了、啊？每一个人都要给钱了、啊，还要住饭店了、啊，还有杂七杂八的啊，每一个案件都要这样花，那一年下来哇，那增加费用不少。那纯粹我们不考虑这东西的话，就是我个人认为陪审团制度当然比较好啊，比较好，人多嘛啊，虽然专业性可能差一点啊。但是那个有法官也可以帮助他啊，双方律师也会讲得蛮清楚，然后他们这个陪审团里面有一些人可能懂得多一点啊，就至少他比较客观一点啊，兢兢业业啊，不容易被收买啊，比较是多数决啊，多数决，所以当然陪审团制度比较好啊，当然就是这个政府有没有这个那么多的钱呢 啊去改成那个陪审团制度啊。所以我们这个分上下两集啊，就是主要是在讲那个啊，这个英国、美国啊，英美法系，还有欧洲大陆啊，就是一个是我们主要切这个点，其他不讲啊，因为法律太复杂，我也不是专业的啊，我们就讲审判权啊，到底是由法官啊判案，或者是由陪审团啊，但陪审团是一定由法官，他只主持一个程序，我们只切入这个点，然后到底法官有什么优缺点啦、啊，然后长一点知识嘛，那陪审团啦 啊是怎么选啦、啊，怎么选出来，哪些人可以啊豁免啦、啊，不用当陪审团，陪审团有什么好处啊怎么弄，就大家长一点知识、啊、有点知识啊，这样比较好一点。然后我们也讲这个陪审团跟法官各有各的优缺点，那法官的话，有时候看你为什么一个法官，为什么三个法官，三个有这个主审啊这个陈审法官了 啊陪审法官，至少这些都方方面面就对法律啊稍微这方面呢啊有一个基本的尝试啊，所以我这个啊这个尝试宝典就希望大家多一点啊尝试。那我现在有15个 YouTube 的频道啊，希望大家回馈我。那你看完我这个频道以后，我有15个频道下面都有连结啊，全部都按订阅一下。好，我们这个下集讲到这里。